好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熊茶。好的，今天呢是我们最后一天的以物易物哦。终于呢，在昨天呢，跟最后一位观众交换了最后一箱啊。是啊，拜拜。那我到底用二号箱换到了什么呢？我已经迫不及待要跟你们分享。好，各位，就像你们看到的啊，我们的第二箱呢换到了 B80 随机包的一整组，全部都在这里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就来一一的解析这八颗哦。为了节省时间呢，我就一次把这边八颗全部组起来给你们看。开始。哎，这边呢就是 B80 补充包的所有的陀螺都在这边了。那为了保留它以后可以交换的价值呢，我贴纸都先不贴了，绝对不是因为我懒哦。好了，各位，那我们就按照顺序呢一一的来介绍。首先呢，就我组装这几颗的感觉来讲呢，我觉得 B80 的诚意非常够，它每一颗基本上都有特殊的构造。好，那我们先来看第一颗哦。这一颗呢是防御型的，那它的轴心构造呢跟龙卷翼龙是一样的，球底的。那钢铁轮盘呢则没有多一层塑胶的构造，这一颗是比较特别的。我刚刚组的其他的六颗呢都有，比较重一点啊，我觉得这样子其实也蛮好的。好，第二颗呢是这一个，这一颗呢也是防御型的，那它的钢铁轮盘呢就有一层塑胶的构造了。可以看到呢，它是四层结构堆叠起来的，轴心的部分一样是球底哦。好，这个是第三颗，那第三颗就特别了，除了我们刚刚讲到的钢铁轮盘呢有两层的结构之外呢，它的底是我从来没有看过的，采用这种金属的钢珠。但是这颗钢珠呢又不能移动哦，它是直接插在轴心里面的，所以它那颗珠珠呢是没办法晃动的。那第四颗呢，这颗是攻击型的，一样看到它的结晶轮盘呢感觉比较大了一点，带了一点杀伤力哦。钢铁轮盘呢一样是两层哦，那底呢很明显就是一个攻击型的底哦，它是一个类心型的底。好，这颗呢也是攻击型的，但是很让我在意的一点就是它的轴心的部分啊，它的底非常的特殊哦。这我刚刚在玩的时候呢，其实有点吓到，我觉得蛮好笑的。它是一个类似小圆盘，然后呢，这个圆盘居然是可以这样子拔起来的。拔起来之后，各位就可以看到它其实就有点晃来晃去的。我真的很好奇，这个等一下打起来是会是怎样一个状态啊？蛮厉害的。好，那钢铁轮盘呢，一样是有两层哦，但是它的这一层塑胶的比较大哦，它这层塑胶的基本上已经快要跟结晶轮盘一样高了。接下来这颗呢是平衡型的。钢铁轮盘一样是有两层的结构，特殊的地方在于它的轴心，在它的底哦，它的底有点类似像是轮胎的造型，而且只有单边而已哦，它这个是没办法转的。这一颗我也很好奇，它打起来会是怎样的感觉，拭目以待。好，接下来最后一颗呢，这颗一样是耐力型的。那各位可以看到呢，这一颗其实很厚哦，它的结晶轮盘已经有两层了，然后呢，钢铁轮盘也是有两层。但是它上面这一层的这个结晶轮盘是没办法转的，所以它没办法像龙卷翼龙一样可以有抵消能力。在它的轴心的部分呢，一样是钢珠，但是是没办法移动的，一样是插在它的轴心里面的。好，那龙卷翼龙呢，相信大家都已经不陌生了，我在另外一集呢有特别的介绍它，你们可以去看一下。好，以上呢就是 B80 全种类哦，八种都在这里了。好，那既然八种都在这里呢，不免俗就是来较量一下，因为每一颗呢它都有各自的特色，那我们这边有八颗嘛，对不对？八颗就分四队，随意的乱混一下哦。好，这样子呢就随意分组分好了，那就是两颗两颗打，赢的呢再两颗两颗打，最后出来的就是王者了，好不好？其实我觉得不一定是龙卷翼龙哦，很难讲哦，搞不好他只是被推为这个臭臭包的主角而已，但是他不一定是最强的，也有这个可能。我马上就来试看看。好，第一站，加油！好，第二场，加油！加油！龙卷翼龙 ，OK， 走。哦呦，两位很凶哎，难讲。好，获胜。好，八强最后一场，走这里。好，获胜。好，接下来往上打 ，OK， 走。
请上来晋级。OK。好。哦，这个小弟。蛮强的。好，最后一场的冠军赛了。哦，走位。好，结束。由此可知，还是龙卷一龙最强。好的，各位，经过这次 B80 的战斗呢，还是龙卷一龙胜出哦。那相信有些观众已经察觉到了，我不是还有另外一颗龙卷一龙吗？对，这颗呢，我有规划，我想要办一个小比赛，让观众参加这样子。那时间还不一定，因为我最近其实还蛮忙的，所以呢，你们可以去关注我的 FB 粉丝专页啊。按个赞，我所有消息都会发在那边啊，没看到你们就错过了，好不好？好的，那今天就是这样子了。那最后呢，我想要补充一下关于之前我所定的1000个赞呢，隔天才有影片的这个规则啊。因为呢，我有一个系列叫做手游时间嘛，那玩游戏呢，毕竟不是我的强项，这个频道本来就不是玩游戏的，所以呢，我只要有手游时间，我就会再发一个正片。很多人就会搞不清楚说，哇，那这样子的话，1000个赞是要看正片还是看手游时间的赞数？那其实这一点呢，我跟家人做一个思考之后呢，我发现有一个两全其美的方法。假设两部影片呢都没有到达1000赞，那理所当然的我就是放假了，隔天就不会出影片，就会到下个礼拜才会出哦。那又假设两支影片都破1000赞的话呢，隔天就一定会出影片。那假设只有正片1000个赞，手游时间没有1000个赞呢，因为就变成50%50%嘛。我觉得依照我的行程呢跟拍片计划来做一个取舍，所以隔天就不一定会有影片。那以昨天来讲好了，其实昨天呢，暗影师章的影片发的有点晚哦。手游时间呢，也是我一直在尝试的一个单元，所以呢，收视率有点不如预期哦。那最后呢，还是希望你们点一下右上的资讯卡去看一下昨天的手游时间，好不好？可以去看一下。我今天呢，可能会加赛哦。昨天其实跟20位观众从8点打到11点啊，那今天可能会加赛，遇到的话呢，我都会跟你打。那好友呢，如果打过了，我就会删除了哦，再加新的观众进来，因为这样子观众人太多了，有些人会打不到。对，那就请你们去右上角点一下资讯卡看一下喽。好了，各位，今天真的结束了，别忘了老样子，我们下回见 ，See you。